哇塞，这个盾牌是干什么的？举着盾牌穿过迷雾看路，照妖镜吧这个。哎，我跳，我这怎么还是白茫茫的一片？哎呀，有空你去眼科看看吧。来，我抱你，刚刚的只是失误。你走稳点，我害怕。我说脚滑了，你信吗？刚刚只是失误，姐们让你看看什么才叫实力。哎，对对对，就这么跳。我是不是脸给你给多了？我指挥的真好啊！你再叫我就把你丢下去。哎呀，牛啊！一起射这个爱心。这是什么鬼呀？哎呀呀，妈呀，吓我一跳。哦，你一天天惦记着这些东西干什么？啊，我的蘑菇。下去吧你。这个 NPC 背后有开关。哎，牛的，你是有点小聪明在的。这楼梯咋只有一阶呢？我撤回我刚刚说的。哎呀呀，今天是个好日子。黄牛，我讨厌你。不会蒙牛过不来这关吧？你说这么多不见得你抱我过去。你什么档次啊，要我抱你？哎呦，头都要被撞傻了。哎呦，你能不能看着点？恶宝，你抱我过去，我实在过不去了。好呀，嘿嘿嘿，我骗你的，手酸搓手走。最烦你这样的人了。哎，你怎么偷偷开车走了？有仇姐们当场抱，滚下去。我上不去啊。牛大，拜拜咯。来来来，一起跳。哎呀呀，这哪那么难啊。刚刚是失误，再来一次。Nice, 就这样走。OK, 继续保持。二宝，我们太有默契了。怎么能不算有默契呢？你能不能不要失误？我们两个半斤八两，谁也别说谁。那我不管你了，啊，再见。我记得上一关有箱子。我想到怎么偷鸡了。那我看看怎么个事。简简单单，啊，大哥你放心交给我。我就信你，咱哥俩好。我不整你，待会儿你也别整我。不许这么说，我们从来没有整过对方。完了完了，我要掉了。瞧你那点粗心。牛大，你好厉害哦。比你多一点点而已啦。我去你的，就不能给你脸。这星星好漂亮。吃一口没人。都怪你，让你馋。美丽的东西都是有毒的，比如我。瞧把我给忙的。哎呀呀，你怎么老是拖我后腿，啊，我这里要跳相应的花瓣，我这里的销毁才会消失。好了，您走吧。你把我当撒播啦。嘿嘿，不好意思被你发现了。我是真无语，凭什么脏活累活都是我在干，啊，就凭你是黄牛，抵制黄牛人人有责。没有孩子写着不能偷鸡。什么话，这是什么话？我们是乖宝，从来不偷鸡的。要碰到连环路才会出现。这个方向不太好调。不会啊，应该是你菜吧。好好好，你最厉害。你走开。走就走。什么实力不是吹的啊？这不算偷鸡吧？牛啊，你在哪呢？鸡都被我嘴里了。牛大，拜拜咯。你等等我，我们去打卡。都没有了，下次一定。直线高手都是跳着过。你走直线凭什么这么稳啊？哎哎，怎么突然往下掉？别看我，和我没关系。真是奇怪了，我开滚动试试看。你就是典型的人菜瘾大。OK OK， 我过来了。咱哥俩好，你别整我。还能整人？我跳。哎呀呀，让我逮到你小子了吧？余额跳，干得漂亮。继续继续，一起跳。哎呀呀，太难了，玩不了一点。你怎么个事？还眼开滚动了？我生气了。有傻波通道，你别慌。哇哇飞好高，我滚我滚我滚。喂，你怎么过的？先这样再那样，简简单单就过了。我是傻波，我都傻波通道。我需要你的箱子给我铺路。妈的，怎么撞不过去？牛大，你别拉了，我害怕。姐们，这就把它给你管够。我直接一刻粑粑就过关。看好了，我只叫一遍。那我白下了这么多箱子。牛啊，我讨厌你。无语，比赛投球。你是什么小卡拉，还和我比赛？你投几个啊？口气这么狂。你几个啊？五个啊。我十五个好吧。增度加度不是十个就满了吗？啊，这样吗？牛大，你是不是不识数？啊哈，不好意思，第一次撒谎还被发现了。小菜牛，吃我一圆球。好好好，你当我是面团捏的。哎呀呀，投篮不准，投牛还怪准的嘞。我先走喽，牛啊。你急啥啊？你管得着吗？我一看你就没憋什么好屁。你猜对了，你要遭老罪喽。还好你猜，不然真被你害了。我们去打卡。好，才怪。牛啊，你耍赖。哎，三二一！哎呀，我们简直是双胞牛！就靠这张图修复我们的感情了。没问题，我勾你，简简单单。爸爸，我就信你，咱哥俩好。哎哎，我不勾了，你来勾我。让你看看我们之间的差距，好吧？差距就是你连勾都勾不中。哎，少废话，哎，看我的！你他妈扯我头发了！这关交给我了。差不多了，我跳。你瞅瞅我这方向控制的多好！我扑一个啊，怎么是往后飞的？你别再拖我后腿了！你快把前面的移过来呀，啊！别催了，别催了，哎，烦死了！你一个黄牛，凭什么口气这么狂？你撒锅吧！我先上去。你上面有没有什么按钮？没有啊，不过有道具。下面好冷，风好大，我害怕。好好说话，别逼我说一些不该说的话。超高，出发喽！啊，太下面了。你别叫，影响我发挥。好好好，什么都怪我。怎么会有人这么菜呀？你走开，换我来。你可得给我好好控制了。你以为我是你呀？控制都控制不明白。呀呀呀，这么好玩，你刚刚怎么不说？因为我厉害，你才觉得好玩。不，我不和你计较。我丢。哎呀，这是弄啥嘞？丢弹板躲销毁。好嘞，这下有你好果子吃。走你。你是故意的，再信我一次啊！我讨厌你。这次我们谁也不搞谁，好吧？我直接丢。你丢的也太准了，也不看看我是谁。就是在你后面的按钮啊！这也太不公平了。
跳起来坐马桶上。小意思，交给我。我怎么看不到你？哎呀，我一直在旋转。活该，恶有恶报。咦，终点，冲啊！我踹你了，过去后你开滚动地箱子。我就不。哎，好像还真得开滚动。你不要对我恶意这么大嘛，踹在你身，痛在我心。你可拉倒吧！我就说你咋非要当房主，何止想踹我呗？好了好了，待会你撞我好吧？还有这好事呢？我撞，凭什么我撞你还是我飞呀？愣着干嘛？抱过去，我站着不动给你撞多好啊！好个屁！我压根就没体重，直接就飞了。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我都怕把你给撞爽了。我真的生气了。可是你能拿我怎么办呢？撞飞你！哎，错了错了，我去前面的台子上。OK， 你站好了，我用钩子勾你。啊！一整把我成工具人了是吧？你开观战看我操作，学点技术傍身。不是你有什么实力啊？还让我学你技术？待会再玩一把，你踹我总行了吧？我哭！哎呦，大宝你怎么这么厉害呀？看你操作学到了好多。嘴脸，来我抱你，你们贴贴个撞飞对方。然后呢？滚动，然后滚动再撞你一次喽。六，我电，我再电，好像不用电了。不厉害吧？有你啥事？又要贴贴了？来吧。呼，等一下还得再贴一次。行，我来了。哎呦，再贴一次我喜欢。谁搭理你啊？我偏要贴。喂喂，你神经啊！明明贴一次就够了。咋玩咋玩，这不也过了？前面这么多消费好难啊！我直接偷机往上飞。啊，你偷那我也偷，还真能偷啊！旋进我干嘛你就跟着干嘛。不过还好我在你前面。等我一下嘛，大宝，前面又不是终点。你当我傻？我都看到乱斗区了。看你第一，我好难受啊！我走了。我让你走了吗？你就走。哎呀，你好烦啊！你能不能不要瞎跳？我就是故意的，跳能把你抱回来。别搞了，我们好好过关。OK， 那你到了，跳一下抱我过去。我勾，我感觉能一次过。那我要把你抱回来。别别别，我都到了，跳一下抱你过来。消消乐，这不简单的。你别跳，不然待会把我抱过去了。你以为我是你？来下一个浏览。浏览，你真不愧是胡建人。闭嘴吧你！终于消完了。我跳。你怎么又抱我？那我也跳。幼不幼稚？我都要分不清哪个是我了。分不清你还跳得起劲？我扑。对对，就这么丢啊！我掉了。掉是不可能掉的，有我在。你人真好，咱就随机跳吧，能不能过关就看运气了。哟，还真过了。好了，你放我下来吧。咋和臭狗屎一样甩都甩不掉？明明就是你黏着我，这关你推我过去。你快上车啊！滚啊！一直黏着我干嘛？啊，不是你抱我的吗？你看，你看，就是你抱我的。我先把底下射掉，你再控制楼梯带我射上面的。我准备好了。什么意思啊你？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习惯性跳一下了。百发百中的含金量是我控制的。 OK， 我们下一关。牛个屁 K 啊，你们受众心里没点数啊。别叫了，这不回来射了吗？走走，我们一起。待会过去之后滚动电箱子。呦呼，我感觉距离够了，不用滚动。哎，咋样咋样，我到了。你呢？哎，我过头了。你跳一下抱我过去。那等等，我把箱子电了。你是不是想自己偷着去终点？回来吧你。你神经啊，我先开滚动去终点咯。别想了，我能让你先到吗？黄牛真的生气了。